是中国的芯片教父，堪比钱学森的芯片专家张汝京，凭一己之力将中国芯片拉进世界前三。台积电的张忠谋威胁他，如果敢去大陆建厂，就将其手中价值10亿美元的股票没收。陈水扁更是放言，如果敢去大陆，你和你的家人会被直接关进监狱，开除你台湾省的户籍，永世不得踏入台湾半步。面对种种威胁，张汝京霸气地回怼道，你们真是枉为中国人。依然踏上了飞往大陆的飞机。一只穿云箭的召集，全球400多位芯片专家聚集在他的身边，仅用4年时间将中国的半导体产业拉进了世界先进水平。张汝京1948年出生在江苏南京，1949年随父母迁居台湾，父母给他起的名字汝京，就是让他牢记自己是一个南京人，中国内地是他的故土。他28岁拿到了海外博士的学位，29岁进入了号称有着芯片界黄埔军校之称的美国德州仪器人工程师，师从因发明芯片而获得诺贝尔奖的杰克基尔比，在这家公司待了整整20年时间，职位升任副总裁，是公司内的三号人物，也是最早进入公司最高管理层的华人，主要的工作是负责建造芯片加工厂和流水线，任职期间主导了10余个半导体工厂的建造，美国同行都称他是建厂大师，看似功成名就，但父母却并不以此为豪。父母总是说，你就算把命给美国，他们也不会记得你，因为你是一个外人，你什么时候在中国建一个厂，那才叫真正的国士无双。从小就被父母教导自己是一个中国人的张汝京将这句话记在了心里。1996年的夏天，他终于下定决心回国，起因是某天中国电子部的考察人员考察德州仪器，看见如此先进的芯片生产线，考察人员失落地说，中国的半导体产业起码落后20年呢，这什么时间才能赶上啊。听到此话的张汝京触动很大，因为也是今年以美国为首的33个国家签订了瓦尔森协定，内容规定禁止向中国出口高科技及军用产品，人才和进口两个端口全部中断，本来就已经落后20年，这一协定的出现是要将中国的高科技产业逼上绝路，没想到自己国家的半导体发展得如此艰难。考察团走后，张汝京的一腔热血在体内回荡，无数回国的声音在脑中响起，中国不能再等了。当天晚上，他就向公司递交了提前退休的申请书，然而公司并不同意，毕竟有钱学森的前车之鉴，张汝京回国后肯定会撼动美国芯片在世界的霸主地位，美国坐拥着全球 80% 的市场份额，怎会轻易放一个高端人才回国与自己抢肉吃。经过一年的奔走，美国公司始终不同意，最后张汝京直接裸辞买了一张飞机票，带着自己半生的积蓄直飞江苏无锡，打算先将无锡一家由台商与当地政府创办的半导体晶片厂做起来。但是当时的中国半导体技术相当落后，无论是技术设备还是人才都很是匮乏，思虑再三，张汝京决定先将工厂建在半导体产业成熟的台湾，等稳定之后再迁往内地，这岂不是一举两得。但善技术却不善于权谋的张汝京想得太简单了，仅仅3年之后，他所创建的世大芯片厂就取代了台积电 30% 的市场份额，卧榻之侧岂容他人酣睡，这让台积电创始人张忠谋感到了前所未有的危机，他联系张汝京想要收购世大，被张汝京直接拒绝了。可初创公司的张汝京怎么玩得过老狐狸张忠谋？张忠谋趁着张汝京外出洽谈合作，联系了公司其他股东，决定以50亿美元收购，这可比当时世大的市值高出了整整9倍，其他股东觉得一个3年的小公司竟然这么值钱，纷纷表示同意。而在外的张汝京在什么都不知道的情况下就被踢出了局外。在张汝京回来后，张忠谋再次找到他，想要留下这个百年一遇的人才。张汝京说，让我留下也可以，你收购了世大之后需要到大陆建设一座半导体加工厂，让我过去任负责人。张忠谋说自己早就有去大陆建厂的打算，这不是什么大事儿。就这样，张汝京进入了台积电出任董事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张汝京迟迟不见张忠谋要去大陆建厂的动作，多次到张忠谋的办公室质问，而对方总以条件不成熟进行搪塞。张汝京终于忍不住爆发了，说你不去呢我自己去。眼看已经闹翻，张忠谋也不装了，威胁到你，如果敢去我就将你价值10亿的股份全部没收。张汝京头也不回地说了一句，老子不要了。2000年，他携妻带子举家来到了内地，然而建造厂房可不是那么容易，一条很普通的8英寸晶圆芯片生产线就需要10亿美元投资，这光凭一腔热血是远远不够的。张汝京面临的是缺钱、缺人才和缺政策三大挑战。没钱，他游走世界各国到处演讲，凭借着自己多年积的人脉以及声誉，硬生生拉过来10亿美元的投资。而在台湾的芯片人才，在张汝京报效祖国的感召下直接来了300多人，其他散落在世界各地的芯片人才来了100多人，一下子就将技术人员的空缺填补完毕。上海政府也很有诚意地为他们开出5年免税、5年税款减半的政策，并且地皮的租金几乎可以忽略不计。撼动世界芯片地位的中芯国际在2001年正式成立。与此同时，台湾也因为张汝京在大陆建厂的缘故，对他开出了1500万台币的罚款，并威胁他如果再不回台湾将直接开除他台湾的户籍，永世不得踏入台湾半步。
勇往无前的中国心怎会因为这些威胁就此不前？张汝京在上海扎了根，为了让海外的华人更安心的工作，张汝京直接建立了一个社区，社区内学校和商业配套一应俱全，员工的孩子从幼儿园可以就读到高中，这让很多员工可以一心一意的在上海工作。仅用了13个月时间，中芯国际就实现了从建厂到量产的规模，创造了全球半导体工厂建设的世界纪录，直接将中国的芯片工艺由微米拉进了纳米级别。然后用了4年时间又重新建设了2条8英寸生产线和1条12英寸的晶圆芯片生产线，一举将中国的半导体技术拉进了世界三甲，并在香港和美国同时上市。可就在张汝京如日中天的时候，老狐狸张忠谋给中芯国际来了一记重拳，这一下将张汝京打得一无所有。台积电在2004年在美国加州状告中芯国际侵权，因为当时来了不少台湾工程师，他们或多或少总会按之前的工作习惯进行设计，这让张忠谋抓住了把柄。经过4年的官司纷争，双方达成了庭外和解协议，中芯国际需要支付台积电2亿美元，并分期6年付完。然而仅仅过了1年，台积电又将张汝京告上了法庭，理由是他违反了和解协议。没打过海外官司的张汝京再次败诉，这次需要再次支付对方2亿美金和 10% 的股权，这是中国半导体产业最惨烈的一战。而更令人悲痛的是，张汝京被要求离开自己一手创建的中芯国际，并在5年内禁止从事芯片相关的行业。一夜之间，张汝京一无所有，两次创立公司，两次都被自己的公司隔绝在了门外。尤其是中芯国际，自己拉来了人，拉来了生产线，倾注了自己全部的心血，像孩子一样看着长大，如今自己却成了外人，内心有多痛恐怕只有自己知道。但张汝京看得很开，他说中芯国际已经发展得很好了，国家也不会因为芯片被卡脖子。接班人梁孟松更是带领中芯国际的成员攻克了14纳米的芯片技术，首次从台积电手中抢过了苹果处理器的订单。中芯国际现已是中国最大、世界第三的芯片制造商，这让张汝京很满意，自己一人离开可以成就整个中国，何乐而不为呢？自2009年开始，张汝京在被封杀的5年中，一直在探索芯片成本最大的硅片工艺。因为芯片是在硅片上堆叠制造的，一张硅片越大，所切割出的芯片就越多，成本就越低。而当时中国硅片的制造多依赖进口，5年的封禁期一过，张汝京立即创立了新盛半导体，制造出了中国第一个12英寸的大硅片，突破了中国硅片依赖进口的局面。在这里说起来感觉很容易，然而12英寸的硅片哪怕是放到现在也没几个国家可以做得出来，张汝京自己一个人可抵得上一个小国家了。可就在3年后，张汝京和前两次一样，同样被踢出了自己创建的公司，主要原因是股东认为时机已经成熟，需要抓紧时间量产，而张汝京认为良率需要达到要求才能量产，这就意味量产时间要延后。最后董事会以合同到期为由不让张汝京在新盛任职。三次创业，三次都是以同样的结局收场，不免让人唏嘘。这三家公司，任何人只要做成其中一家都足以称得上国家的功臣，他却做成了三次，但三次都被打倒在地。2018年已到古稀之年的张汝京又创办了青岛新恩，这一次是集芯片硅片销售于一体的综合性公司，真是一个百折不挠的老人。看着张老的专访，让我印象最深的就是张老的豁达，面对屡次算计他的张忠谋也没有过多的怨言，甚至说他是个正人君子。因为第一次收购他觉得张忠谋让所有的股东都满意，第二次的被迫离职，他说正好中芯国际已经发展得很好了，已经不需要他了，自己可以着手国家其他领域的弱项。从中芯到新恩，张老给公司起的名字就可以看出他纯正的中国心从未改变。这中华的声音，就算身在他乡也改变不了我的中国心。